国庆节出远门，猫咪应该怎么办？很多养猫的家人们都有这个困惑。其实最好的方法就是让它自己留守在家。你没有听错，寄养的话担心人家对它不好。你知道有多少猫咪寄养在宠物店是不吃不喝的吗？它也不睡觉，就那么坐在那儿，眼巴巴的等着你，特别的可怜。猫咪只想回家，只想找你，但带着猫咪出门又不太现实，所以让猫咪留守在家才是最稳妥的方法，既省钱又避免更换环境给猫咪带来伤害。但是一定要注意以下这几点：如果你1周能回来，至少要准备10天的食物、水以及猫砂。建议1只猫的话，准备2到3个猫砂盆，猫粮先盛出10天的量，再把猫粮的袋子打开放在旁边，以备猫咪不时之需。然后水才是重中之重。除了接好的水，咱们可以把水龙头打开一点点，其实费不了多少水的。实在不放心的话，再装个监控，随时随地都能查看猫咪的动向，并且发出语音安抚猫咪。我还是建议大家尽快回家。猫咪平时虽然高冷傲娇，但是你长期不在家猫咪会非常